差不多了。哇，才20分钟，这个小平台呢终于整出来了。今天我们找到了，这是一个小水库，一个纯野生的水库。一路走过来完全没有钓位，四周全部都是灌木。这个野水库离我住的地方呢，其实非常的近。早几年我就知道它，但是我一直不敢来钓。这个地方的水太清了，我都怀疑里面有没有鱼。其实不用找底的我都知道，这种山地水库啊虽然小，但是看这个山的走势啊，它一定潜不了。我这个地方呢，6.3米的竿是5米深。今天呢，心啊绝对不能大，吹到哪里去了？这个是1.0的大线，然后我来装一个0.4的子线，5号绣。今天的目标呢是大小通钓，只要钓一个鱼呢，我都开心。至少我能够证明呢，这个野水库也是有鱼的。今天风很大哦，用的是2号漂，这个池前呢有2克多一点了。不是大漂的话，估计会走水比较严重。平常这个水库的水啊，非常的清澈。现在呢是12点钟了，我估计大概还能坐在2个小时。到2点多以后啊，满水库都是来游泳的人，冬天都有人在这里面冬泳。我们抓紧时间啊，调到了5目啊。今天小气点啊，1点我都不打了，9米都不撒一颗，直接来出饵做钓。先来找个底。搓了有10几竿了，果真没有口啊！把它盘起来，我来电拿饵。拿饵物化快，招小鱼很快。先用拿饵来钓钓。看看能不能先把小鱼给招来。哎，钓了小鱼，今天也是胜利啊！下去了，哎，有鱼，马口，马口不错，钓到鱼了，很开心，下货，信心大增啊！我用拿饵呢，大概就是抛了2、3竿吧，就看到一个接口了。果真啊，小鱼还是有的。只要有水啊，不说有没有大鱼啊，小鱼是绝对有的。哎，哎呀，这里面还有这家伙啊！完了，哎呦，别把我拉下去了，这里面还有鲤鱼啊？难道？小心一点啊！哎呦，这个家伙！肯定是一条鲤鱼，快出水了吧？哎，这什么鱼啊？这什么家伙啊？尾鱼吧？啊？尾鱼。超网呢？哎，小叶，下次我只要到了钓位，你不管3七21，你先跟我把超网装起来，好吧？好吧？那你会掉下去。对，来。哎呀，进来了！哎呀，这什么鱼啊？这什么鱼？首先排除这条鱼呢，鲢鱼不是的啊，包括埃及胡子鲢绝对不是的。然后呢，嘎子鱼、黄牙鲛不是的，这个叫什么呢？斑点叉尾蛔，看到没有？据说在这个水库上面啊，还有2个小水库，应该是从上面逃窜下来的，从上面一个小水库跑下来，然后今天又被我给钓着了。你的命不好啊！因为这个小水库吧，几乎是没有人来做钓的。这个斑点叉尾蛔在这个里面呢，平常可能也只有树叶来啃了。今天投下去一点全能星呢，估计是被这个饵料的香腥味给引过来了。啊，这个是5颜6色的。
这个应该是一条公鱼，你看，公鱼应该是比较艳丽的啊。明显这个公鱼好像个体还要大一些，没说错吧？应该说这个公鱼是艳色的吧？啊，小易，你对这个马口有没有了解？应该是没错。对，公的都花嘛，对，它不仅花心，它皮肤都花了。这个小，风向一转，天色一暗，好像又要下雨了，而且马上快3点了，游泳大军快来了，今天就这个样子了。其实今天这个钓货呢，没来之前我大概就知道，这种水库啊，2个山，然后底下一个大坝，把山泉水蓄起来，就是一个小水库了。这样的小山的水库呢，水温低，水瘦。没有什么营养物质，就是说没有微生物啊，没有小螺蚌啊，没有小鱼虾，更没有大鱼了。整个生态系统、食物链它是残缺的，所以今天就这个样子喽，收吧。拎起来没有一点重量啊，全部是马口，小鲫鱼都没有一条。都是白的，然后呢有一个花的，一个花花公子，一个公马口。这个鱼是一个养殖品种哦，不知道从哪里来的，稀奇古怪的啊。这个地方它从哪里跑来的？总而言之，你今天你碰到我，你走运了，一起放你回去了。还是走运的啊，碰到我，碰到别人就没有这么幸运了。